Hello， 朋友们，大家好我是山姆。今天是 Memory Day， 美国的阵亡军事纪念日。然后我们来这个海边转一转。我现在所在的位置是在Huntington Beach， 然后这边有一个新的楼盘，有3个样本间面积从2800尺到3200尺。然后我身后这套白色的呢，就是2800尺的4房4.5浴，然后它旁边呢有一个非常漂亮的公园，等一下我拍一下，然后我们去里边参观一下它的特点就是靠近海边，离海边也就是开车3分钟的距离我现在能感受到凉凉的小海风吹着。好，我们去里边参观一下 ，Let's go。这个是传统的独立屋这边的占地面积呢，每个房子都在5000尺左右。当然呢，地块还有更大一些的右边的第一个和中间的每个房子都不一样，外形包括它的设计风格都不同。正前方呢，你看那边呢是一个城市 CT 的公园，你看就这么近。你要住在这个 Model Home 第一个房子，就走过去1分钟，500米吧，300米的位置，就是早上起来一个遛弯散步的一个公园这个门口带一个专位独立屋，我们去里面参观一下。好，我们现在进来，这个是1号户型。进来之后就是走廊一直通往到客厅，看它的客厅，还有它的这边是餐厅，里边是厨房。厨房旁边有一个超大的落地窗。这个中岛，然后这边有个门是通往车库的方方正正的一个大客厅。这边一个落地窗，我们看一下它的院子。这边的院子占地都在5000尺左右，所以这家的房子是不光是房子面积大，房子的全貌，你看还带一个 patio。我看这边这房子2800尺，这个院子将近我估计看的样子也有2000尺左右然后我们看看里面，这边是它的客厅 living room。我看一下前面这个户型设计的门口处门厅处，开门进来是一个高挑空，非常高的挑空上面放一个水晶灯就更漂亮了。然后1楼是个套房，这套房带自己独立的卫浴。然后出来这边是一个0.5的卫浴给客人使用。好，我们上2楼看一下。Huntington Beach这边学区很好都在9分左右。而旁边的城市是更加的出名，是 Newport Beach。Newport Beach 的房子都在山上好一点的1000万起价，新港城，好多朋友都非常了解。然后这个户型上来呢，我现在这边是一个2楼的客厅 loft， 这边楼梯。那这边是一个高挑空，我先来这边看一下，这是它的主卧，很大去了床还有好多的空间。这主卧的卫浴，这房子屋顶也高，这屋顶能有10尺，2个 sink， 然后这里面呢是衣帽间空间也大。这边有独立的马桶间。我看一下这小区的工地，漂亮吧？这个主卧卫浴非常的漂亮。这
主卧室出来。再看一下它的客厅，然后往前走。这边第一个是洗衣房，洗衣房也非常的宽敞啊，带窗户的。洗完旁边呢是一个小的房间，独立的。这旁边也是一个小的独立的房间。所以2楼一共是3个房间。这个是它的收纳室，放毛巾的，给洗衣房用的。就现在这个是一个独立的卫浴间。好了，朋友们，对这户型有兴趣的朋友，欢迎联系我啊。城市是在Huntington Beach， 4房4.5浴，室内面积是2800尺。现在建仓给的价钱是215万左右。